甚至带猎枪者，请勇敢且和气地劝说。接下来请收看传习法师弘法行。欲生我国，临命终时，假令不与大众为扰，陷其人前者，不取正觉。你往生不往生有什么现象呢？阿弥陀佛与大菩萨亲自来接啊，大势至菩萨捧着金刚台，阿弥陀佛佛号在我们耳边，如果听到这个名号，去思维他的德，这个才是名听名号啊。我们啊，眼睛看啊，嘴读，心中思维，每一句都是阿弥陀佛亲口啊，然后坚定的意志啊，发的宏愿啊，这是通过释迦牟尼为我们啊，世尊为我们亲自转述啊，重现了阿弥陀佛的誓愿。所以我们每念的时候，实际上本是佛陀说出来的，对不对？这说出来的是谁讲的呀？谁发的愿？阿弥陀佛的。所以我们当念这个每一愿的时候，实际上就至少这是佛陀对着阿难尊者和我们说出来的，说出来的是阿弥陀佛发的愿。请问这个愿十方诸佛有没有听到啊？十方诸佛有没有在赞叹啊？十方诸佛有没有在传递啊？所以这每一愿有无量无边诸佛都在这听，都在赞叹，都在转述，向十方世界的众生在弘扬。这叫每一愿是不是就无量无边的呀？也是重重无尽的，每一愿力都是重重无尽的。所以阿弥陀佛也不是说哦，你就到我家来，到我家来我才会有这么一些优惠、啊、才会有这么待遇。你看后面都是什么，哎，他方国土，你不到我家来也可以。你看这个43愿，他方国土
诸菩萨众闻我名字受终之后生尊贵家，若不尔者不取正觉。我们就在娑婆世界好了，我们哪怕就没有去到极乐世界，我们听到阿弥陀佛的名字，我们这一生如果听到 阿弥陀佛的名字，闻我名字，所以我师父昨天不是讲吗，南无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你们听到没有？哎，笑无量谁呢？我们师父是不是这样说的呀？哎，只要你让你听到就行了，一个人念，一万个人听到，他都身尊贵家，就因为听到佛陀名号的缘故，就成为他生命的真上缘。他也没有什么受五戒，他也没有那个，就是因为这个他就会身尊贵家啊。当然你平时受戒啊修善啊也是真上因，对不对？人天真上。但是就是听到佛的名号就已经可以成为我们生尊贵家的因。所以后面都是他方国度他方国度，就是你们就是没有生到我极乐世界来，就是听到我的名字。那我们世间呢有没有感觉啊？有的人有的人的名字你都不愿意听的，你听到就觉得心拔凉拔凉的。这人哎呀，我也别看到他，我也别听到他名字啊，对不对？会有这个感觉吧。有的人哎呦，听到他的名字我就觉得很激动很感动哦，看到他啊，被他影子沾个影子边，或者站在他的下风头，都觉得哦好幸福哟，这风是从他那里吹来的哟，对不对？由此可以知道阿弥陀佛名号的功德里面就是充电呐、啊，这个现在讲充卡，对吧？这个名号的这个卡里面就充了很多很多钱呀。哦，我们只要听到这个名字一下，哦，在心里面马上就个福报就增加啊，就能够转身就能升到富贵家尊贵家。你看他方国土的菩萨闻我名字就能够得到欢喜踊跃，然后就喜欢做菩萨，就喜欢行菩萨行。哎，修菩萨恨具足德本，若不尔者不取正觉啊。你看这后面都是啊，他方国度他方国度啊，就是你纵使没有升到极乐世界，无论他方啊，你在哪一方都可以啊。再回过头啊，还是翻到25页啊，第19愿还再补充一下啊，19愿20愿，设我得佛，十方众生发菩提心，修诸功德，至心发愿，欲生我国，临命终时，假令不与大众为扰，现其人前者，不取正觉。也就是说，你往生不往生有什么现象呢？对不对？是阿弥陀佛与大菩萨、大众围绕来接你。你看隆重不隆重呀？哎，特别隆重呀！大势至菩萨捧着金刚台，金台安我足，甘露灌我顶，还给你沐浴。你看，哦，洗礼，然后身心清凉啊。哦，佛光再照一照，除了甘露水沐浴，佛光还沐浴灌顶，这么隆重啊！佛陀有这样一个愿，设我得佛，十方众生闻我名号，系念我国，执众德本，至心回向，欲生我国，不果遂者，不取正觉。啊，这第20愿。所以我们每天做晚课的时候念净土文就是啊，就是念这个。
我们的嘴在念着佛陀曾经念过的愿，我们念着阿弥陀佛隆重的大愿的时候，请问我们现在的这个世界有没有吉祥啊？这两天阳光有没有加持啊？特别有加持力啊，你们就观想这是阿弥陀佛的光啊。请问这两天观音菩萨有没有来加持我们？文殊菩萨有没有加持我们？哎呀，所以像这样的法会，我们要不要发这个广大的菩提心啊？然后我们大家看一下啊，这个一段视频，阿弥陀佛48愿的视频啊，这段视频呢有十几分钟啊，我们静静的啊去浸润在阿弥陀佛的佛光中啊，阿弥陀佛的每愿，愿愿摄受众生，愿愿度化无量无边的如母有情啊，我们一起去随喜啊，也发心啊，我们也投入到阿弥陀佛的愿海中。第一，国无恶道愿，设我得佛，国有地狱恶鬼畜生者，不取正觉。第二，不更恶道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寿终之后，复更三恶道者，不取正觉。第三，身真金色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惜真金色者，不取正觉。第四，形色相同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形色不同，有好丑者，不取正觉。第五，宿命智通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识宿命，下至知百千亿那由他诸劫事者，不取正觉。第六，天眼普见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天眼，下至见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第七，天耳普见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天耳，下至闻百千亿那由他诸佛所说，不惜受持者，不取正觉。第八，他心悉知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见他心智，下至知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中众生心念者，不取正觉。第九，神足无碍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得神足，于一念顷下至不能超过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第十，不贪计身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若其想念贪计身者，不取正觉。第十一，注定正灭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住定聚必至灭度者，不取正觉。第十二，光明无量愿，设我得佛，光明有限量，下至不照百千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第十三，寿命无量愿，设我得佛，寿命有限量，下至百千亿那由他劫者，不取正觉。第十四，声闻无数愿，设我得佛，国中声闻有能计量，乃至三千大千世界众生悉成圆觉，于百千劫悉共计较，知其数者，不取正觉。第十五，随愿修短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寿命无能限量，除其本愿修短自在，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十六，不闻恶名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乃至闻有不善名者，不取正觉。第十七，诸佛称叹愿，
设我得佛，十方世界无量诸佛，不悉兹皆称我名者，不取正觉。第十八，十念必生愿。设我得佛，十方众生至心信要，欲生我国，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唯除忤逆，诽谤正法。第十九，临终皆隐愿。设我得佛，十方众生发菩提心，修诸功德，至心发愿，欲生我国，临寿终时，假令不与大众围绕现其人前者，不取正觉。第二十，欲生果遂愿。设我得佛，十方众生闻我名号，系念我国，执众德本，至心回向，欲生我国，不果遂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一，三十二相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不惜成满三十二大人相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二，一生补处愿。设我得佛，他方佛土诸菩萨众来生我国，究竟必至一生补处，除其本愿自在所化，为众生故，披红饰铠，积累德本，度脱一切，游诸佛国，修菩萨行，供养十方诸佛如来，开化恒沙无量众生，使力无上正真之道，超出常伦诸地之横，现前修习普贤之德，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三，供养诸佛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成佛神力，供养诸佛，一时之情不能遍至无数无量亿那由他诸佛国者，不取正觉。第二十四，共聚随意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在诸佛前现其德本，诸所求欲供养之具，若不如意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五，演说妙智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不能演说一切智者，不取正觉。第二十六，那罗延伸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不得金刚那罗延伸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七，一切严净愿。设我得佛，国中天人一切万物严净光丽，形色殊特，穷微极妙，无能称量，其诸众生乃至歹得天眼，有能明了辨其明数者，不取正觉。第二十八，道术高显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乃至少功德者，不能知见其道场数无量光色，高四百万里者，不取正觉。第二十九，诵经得慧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若受读经法，讽诵持说，而不得辩才智慧者，不取正觉。第三十，慧辩无限愿。设我得佛，国中菩萨智慧辩才，若可限量者，不取正觉。第三十一，照见十方愿。设我得佛，国土清净，皆悉照见十方一切无量无数不可思议诸佛世界，犹如明镜睹其面相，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三十二，宝香妙言愿。设我得佛，自地以上至于虚空，宫殿楼观、池流花树、国土所有一切万物，皆以无量杂宝百千种香而共合成，言是奇妙，超诸天人，其香普熏十方世界，菩萨闻者皆修佛行，若不如是，不取正觉。第三十三，蒙光柔软愿。
摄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之类，蒙我光明触其身者，身心柔软，超过天人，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34，闻名得忍愿。摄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众生之类，闻我名字，不得菩萨无生法忍诸身总持者，不取正觉。第35，脱离女身愿。摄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其有女人闻我名字，欢喜信要，发菩提心，厌恶女身，寿终之后复为女相者，不取正觉。第36，常修梵横愿。摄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诸菩萨众，闻我名字，寿终之后常修梵横，至成佛道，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37，天人至净愿。摄我得佛，十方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界诸天人民，闻我名字，五体投地，起手作礼，欢喜信要，修菩萨横，诸天世人莫不致敬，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38，依附随念愿。摄我得佛，国中天人欲得依附随念极致，如佛所赞，应法妙福自然在身，有求裁缝导染换着者，不取正觉。第39，乐如漏尽愿。摄我得佛，国中天人所受快乐不如漏尽比丘者，不取正觉。第40，树中现刹愿。摄我得佛，国中菩萨随意遇见十方无量严净佛土，应时如愿于宝树中皆悉照见，犹如明镜睹其面相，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1，诸根无缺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至于得佛，诸根缺漏不具足者，不取正觉。第42，清净解脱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皆悉待得清净解脱三昧，住世三昧，一发一情，供养无量不可思议诸佛世尊，而不失定义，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3，闻名得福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寿终之后生尊贵家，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4，修横具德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欢喜踊跃，修菩萨横，具足德本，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5，普等三昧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皆悉待得普等三昧，住世三昧，至于成佛，常见无量不可思议一切诸佛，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6，随愿闻法愿。摄我得佛，国中菩萨随其志愿所欲闻法，自然得闻，若不尔者，不取正觉。第47，闻名不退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不及得至不退转者，不取正觉。第48，得三法忍愿。摄我得佛，他方国土诸菩萨众闻我名字，不及得至第一忍、第二、第三法忍，于诸佛法
不能即得不退转者，不取正觉。阿弥陀佛的这个每一个愿呢，对于这个轮回的众生来说啊，我们这个读一读听一听好像就过去了，但实际上这每一个愿那么深沉那么广大，就是我们在娑婆世界，我们听到阿弥陀佛的名号，我们都可以得第一人第二人第三啊，圣人夫人无生法人。有时候我们听到就跟没听到一样，为什么啊？你看你现在晒在日光下吧，你有感觉到太阳存在吗？有时候晒着也不知道啊。那个超体里面那个主人翁大脑都苏醒的时候唰没有了，我们的感觉我们的直觉就是没有了，我们眼睛看过去没了，哎，然后呢手机里发一个短信来说我无处不在。你看真正无处不在的人我们是看不到的，对我们的直觉就是没有了，我们的眼睛看不到这个层了，色层了啊。实际上你看得到的恰恰那是阴界啊，六根六尘六识都是阴的，不是阳的，都是后有的，那都是反应它的限量的，更不是圣言量的，都是属于那种啊我们凡夫的这种啊功用，业报的功用。所以老子在道德经里都说大音希声，真正大的声音我们是听不到的，真正大的相我们是看不到的，哎，就是阳光照在你身上那么暖和，你有时候也没有意识到阳光存在。你心中有意念过阳光吗？有多少意念阳光的时候的？光正照在我们身上，但是我们这一辈子很少跟阳光真正的感受它存在。所以虽然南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佛号在我们耳边，有时候我们就好像没有交涉啊。当我们真的有交涉，佛号真的入心的时候，我们真能得第一人第二人第三无生法人了。特别这段时间啊，我在看这个经书，在思维的时候，每每在夜深人静的时候，当我静静的去体验的时候，确确实实阿弥陀佛佛号无量光无量寿无量啊，你去听闻这个佛号它的含义的，因为佛号叫万德洪明啊，你怎么去彰显它的万德呢？如果听到就像没听到一样，一德都不得，那你就是你不会现一人二人第三人的。如果听到这个名号去思维它的德，这个才是名听名号啊，听到他的名号了。否则听到与不听等，听到就跟没有听到一样。我们这个法会的会场啊，有好几个都不一样。哎，我听到他们说，哎呦，这个大法堂里好舒服呀，又没有风，大家在一起取暖，大屏又很清楚，音响也很清晰，好幸福啊。然后坐在大殿外面的人羡慕大殿里面的人，你看师父们能坐到大殿里面，大殿里面的人羡慕大殿外面的人，你们能晒着和煦的阳光，阳光的拥抱中暖洋洋的，然后天上显什么瑞相都看得见，昨天有没有看到呀？那个云就在大殿上面，对不对？变现的身姿是不是啊？啊，真的很奇特呀！我也是觉得蛮奇怪的。我下来的时候，好像
天都是蓝色的，万里无云，蔚蓝的天，一点什么也没有。哎，我走到大殿门口，抬头一看，一个朵大云就在天上，哪来出来的呀？前面看还没有，后一看抬头就有了，我这比变魔术还快啊！而且还在那变换，哦，变魔术啊，在那变换身姿，逗我们开心是吧？五台山的云啊，是很奇特的呀。这也是文殊菩萨的事业啊。文殊菩萨常常以云的形式，或现云现光，哎，这是文殊菩萨五台山的一个特色。哎，昨天你们看到了吧？哎，我昨天就看你们发的照片，我都觉得好有加持力啊。哦，其中中午我们中午过来的时候，那个云，哎呀，特别感觉的像观世音菩萨的加持啊！啊，一开始是那个鳌鱼，大海里的鳌鱼，哎，那个鳌鱼那个背慢慢卷起来，然后那个背就变成了那个观音菩萨的那个甘露瓶。哇，一看到那个甘露瓶的空间，就觉得哎呀，甘露灌顶的那个感觉。昨天那个云真的是很奇妙的。很奇妙，一圈都没有云，对不对？今天也是这样，一天都没有云。你看，哎，昨天菩萨来给你们显现，然后你们光看，光只当云看，也没想到是菩萨，所以今天菩萨说我不去了，去了他们也不认识，去了也白去。啊，我们有时候听到佛的号，就像没听到一样。啊，超体力说我无处不在，但对我们来说哪里有，到处看不见。我们这个世界的众生很奇怪的，我们这么缺陷这么重啊，我们这个频道非常狭劣，哎，在宇宙里要调到我们这个频道还真不好调啊，调台一样，调得快一点过去了，调慢找不到，调收音机你知道吧？那收音机那个一个频道很窄很窄的，那个信号粉很微弱很微弱的，啊，一不小心过去了，然后噪音还都很多。哎，佛菩萨、十方佛国要想调到我们这个娑婆世界频道，还真不好调。我们娑婆世界的这个众生呢，还害怕，哎呦，阿弥陀佛，别来抢劫我们。哟，外星宇宙文明可以别发现我们，我们那个宝贝地球别发现哦，会不会来入侵啊？对不对？极乐世界的土地公打一个喷嚏，娑婆世界的众生死了好几回了都，还以为要来打劫我们呢，那个破破烂烂一钱不值，除了有苦啥玩意好说呀？哎，所以我师父说，娑婆苦，娑婆苦，娑婆之苦，谁能数啊？这么苦难的地方，别人来都不用来的，来想来的话，就揣着悲心来，靠都靠近我们不了。你知道我们多臭吗？我们臭气熏天，知道吧？啊，所以有的人文明一点，喷点香水。你说喷了香水都能掩盖我们的臭吗？香水你就把你泡在香水缸里，能改变我们臭的本质吗？这个人类啊，刚强难化，啊，没有自知之明，哎，污浊黑暗的世界，自己都不自觉、不自明、不自惭愧，啊。佛陀要来教化我们啊，我们觉得好像哟，佛是不是来沾我们光了呀？所以佛就表态，就说我就吃一餐之力就能注视无量劫，都不可称计呀，啊！我是能量永恒的，我是守恒的呀，我要你们那天能量呢？你们那个有漏的都是业报，我们做人是不是业报啊？业报呀。你以为你是什么无漏的功德啊，做人的呀？不是啊，
不管是地狱、恶鬼、畜生、修罗、人，就是天人好嘞，那是也是一点有漏的福报。所谓那个福报，在诸佛世界里看，那看都不要看的那点福报。富贵犹如三更梦啊，那点富贵就像三更的梦一样，就如草头的霜一样，日光一出，那个露水就没了，瞬间而逝。中国照了一个那个大的那个望远镜，对吧？然后那个史蒂芬霍金就向中国警告，你们不要轻易的向是宇宙发射信号啊，外星人万一知道了，趁着这个信号就会来到地球，如果来到地球，我们地球人就糟糕了。你那发射的还是属于三维的特性啊，在三维空间里，你在三维空间里找智慧生命找得到吗？啊，别说三维生命，找你在那个三维里发了一个电波，哎呦，发个电波，哎，怎么还收不到智慧生命的回答呢？只要是生命，它就不是三维特性。我昨天在那一边踱步一边想，为什么无量寿？时间呐，时间就是很神奇的呀。我们现在就在时间中，你觉悟到时间了吗？为什么文殊菩萨说，世人爱清闲，清闲即为贵呀？为什么文殊菩萨要提醒我们，你们回光返照吧，你们看看你们清净的生命，你们找一找清净是什么，清净的本体是什么。有一篇小说就是一个人的村庄，写了那个村庄的历史千变，然后这个时代很多人都去打工去了，走得动路的都打工去了，有个傻子留在村庄里，天天没事晒着太阳，哎，结果就是他收获了时间。说其他虽然打工赚了一些钱，但是他们浪费掉了，他们匆匆岁月匆匆中，他们只变现了一些所谓的钱，只变现了一些所谓的知见啊、哦、见识，但是他们错过了最宝贵的时间。所以文殊菩萨说，世人爱清闲，清闲即为贵啊。为什么？因为当有空闲的时候，因为没事，没有就没事，你说没有事是没有事是大事啊，他能收获时间呢、啊、时间是什么？时间真是很奇妙的呀。佛说无量寿，这个寿是个时间，我们众生在时间中却不知道时间，我们晒在阳光里却不知道太阳，所以我们这个众生也是很奇特的呀。满满的阳光照着，不知道阳光的存在，我们就在时间的长河中，我们却不知道时间为何物，所以我们蹉跎了岁月啊，只在发黄的照片里寻找我们的青春。这个人类实在是很奇怪的一个动物啊。我们对三维，对一维、二维、三维比较有感觉，我们对第四维的时间是没有感觉的。我们对这个刹刹那那的时间就没有感觉，更何况我们对无量寿、对无限的时间的这个概念。佛就要引申我们深一点智慧，从三维的空间到第四维的时间，让我们就找到这个时间感。这个就要佛要给我们这个生命里要灌多少福报进去啊，我们要开这点智慧，要里面要灌顶，要灌多少福报进去啊。所以观音菩萨来到娑婆世界都带着无量的福报来，地藏菩萨来也带无量的福报，普贤菩萨也是带了无量的福报来到这个世界。没有这个福报来给众生你结缘，给众生灌顶，纵使为众生说法，众生听不懂的。昨天我在想，无量寿，无量寿，时间多奇妙啊。所以我一边这样想着的时候，思维的时候，慢慢的啊，进行着走着，哇，都汗毛直竖啊，多奇妙啊！
时间，时间多奇妙啊，让我们的生命去拥抱时间吧，去体验时间吧。所以文殊菩萨说，世人爱清闲，清闲即为贵啊。出家爱清闲，清闲即为贵啊。啊，菩提是圆满的，诸佛所证的菩提是圆满的，奈何我们众生看不见。所以文殊菩萨又告诉我们，菩萨清凉月，常有毕竟空，众生心够静，菩提影现中。我们众生心够不净，什么叫业障？能障须弥，能深巨海，能障圣道，能遮圣道。纵使诸佛圆满的菩提在众生面前，众生不闻不见，对于没有一样。佛的伟大，佛的圆满在众生眼里看不到，没有，哪里有啊，哪里有佛啊。啊，这就是我们众生的苦难，我们众生自己不知反省啊，没有惭愧，还埋怨佛。哎，佛啊，我求你了，你怎么不现呢？我求你，你怎么不应呢？不知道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自己啊。所以我们印光大师给我们显现啊，念佛者，什么是念佛者呢？常惭愧啊。一沾到一点佛光的人就会很惭愧，一个有自知之明的人就会很惭愧。面对圆满的佛，我们不知不见，不要说佛圆满的，请问大地清净不清净啊？水大清净不清净啊？空大清净不清净？风大清净不清净？四大本质清净的呀。浮生踏着清凉地，寸土能消万事灾。现在我们有没有在五台山啊？你有没有踏到清凉地啊？说寸土能消万事灾啊，这唐朝的这个赞叹五台山的呀，还有赞美五台山的说，土石尚能消罪障，何劳菩萨放神光啊。我们来到这里，你踏到这里的土，你看到这里的一草一树，都能消罪障啊。哎，何劳菩萨放神光？哎，不用菩萨放神光的。我们如果有恭敬心，有朝圣之心，浮生踏着清凉地，寸土能消万事灾。啊，就是这样。所以我师父就说，不是佛不灵啊，是众生心不诚啊。所以这两天我们在这里啊，你们自己要想想呢，为什么在打地铺，为什么拥挤的这么多人拥挤一处，你要想啊，为佛法来啊，我为法来啊，我为朝圣而来啊，我为敬弟子的一点虔诚啊。啊，虽然轮回的世界有一个皇宫，我也不住呀，我要到这个地方来打个地铺啊。哎，要这样子这来提醒自己，这样怎么样，念念都消业障，念念都增福报，念念都开智慧，念念都能见到你心中的佛。我至诚佛道，名声超十方，究竟迷不闻，事不成等觉。法藏比丘这样真诚的愿力由肺腑而发，首先他自己的身心世界会转变，他的菩提心愿庄严就成为国土的庄严。
就会成为我们众生的庄严。一个念阿弥陀佛修净土法门的人，就是看一切都以干净的眼看，不要以分别眼看。认识中华护生协会，秉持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于宜兰共有四处园区，新北有一处园区，于云嘉南地区有十处，高平地区六处，金门设有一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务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伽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婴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包发放等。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清明孝亲报恩，佛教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举办八关斋戒祭祖操建普施法会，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主法，日期4月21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法会设有各项功德主项目，欢迎提前来电登记，洽询电话07-221-2323或07-282-0278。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 FB 佛教中山书坊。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旗舰护国祈福法会，恭送大吉大乘地藏十轮经暨小蒙山，恭请常住法师及法务僧众领众。日期4月15日星期四至4月27日星期六，每日上午8点半至下午5点，恭送十轮经四品。4月27日下午2点，小蒙山。法会地点南投分会，
南投县草屯镇中正路254号86-4，洽询电话南投分会0492561311，0492561311，草屯分会0492315999，0492315999。富家子与造真将之女。在波罗城里有一个造真将，他造真的技术远近驰名。他有一个女儿，名字叫丽儿。丽儿长得国色天香，是城里的大美人，有好多好多的年轻人都偷偷地暗恋着她。同一座城里有一个首屈一指的富翁，他有一个独生子，名字叫方达。方达长得非常的英俊，是波罗城里第一美男子。有一天，方达独自来到城外散步，不经意地看到丽儿从窗户探出头来。虽然只是这么一眼，方达已经深深地爱上丽儿了。方达回家之后，每天茶不思饭不想，精神恍惚。最后他下定决心要向父母说出自己的心事。爹娘，孩儿要向你们禀告一件事，明知一定会挨骂，但孩儿还是要讲出来。前几天孩儿看见赵真将的女儿，心里非常喜欢她，想娶她为妻，请爹娘答应。你说什么？工匠的女儿身份卑贱，不论长得多漂亮也不能嫁到有声望的家庭里，这样会玷污了我们的家世。既然你现在有娶妻的愿望，我会为你找一位出身高贵的女孩。恕孩儿难以从命。依孩儿看来，什么家世、地位、财富都不是结婚的条件，重要的是自己喜不喜欢。爹娘如果不答应，孩儿宁愿去死。方达提出强硬的要求，富翁只好妥协，派人把造真将夫妻叫到自己家来。我们突然请你们来，不为别的事，只因为我的儿子想娶你的女儿做妻子。这话我们很明白，只是我们是卑贱的工人，你们是百万富翁，彼此各方面条件不合。我只打算让女儿嫁给同行的人，请你们见谅，我们不敢高攀。造真将一口拒绝了富翁。以富翁的想象，本城首屈一指的富翁来求亲，对方满口答应都来不及了，哪里还会有第二句话说呢？所以对方的拒绝令他大感意外。你们为什么非让女儿嫁给工匠不可？嫁到我家来，既没有寒暑的劳苦，又有好衣服穿，好东西吃，生活自由自在，样样不缺，有什么不好？不止生活很享受，这点我明白，但一技之长比财富更重要。即使没有了资产，只要有一技之长，我还是会将女儿嫁给他。造真将离去之后，富翁将结果转告方达，并劝方达死了这条心。可是方达已经下定决心要拥有一技之长，以便得到对方的欢心。可是他原本是一个富翁家里养尊处优的独生子，哪里知道要拥有一项技术是多么不容易的一件事呢？于是他刚开始的时候
就马上被造针技术的困难度彻底打败了。因为造针在那个年代还是一项非常精细需要高水准的一种行业，从铁的质料到淬炼出很精纯的钢，这段过程就不知道要花多少时间和精力，更不用说的是在这段期间他所花费的研究心血是多么的庞大了。到了这个程度，方达却拥有一种其他人所没有具备的能力，那就是越遭受到挫折就越勇敢越坚强。本来他的父母坚持不让他学习造针的，因为他们认为造针的工作吃力不讨好，而且还具有很高的危险性。但是一看见儿子一头埋进工作当中废寝忘食的样子，除了摇头叹息之外，也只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任由他去做喽。于是方达在这个专心的环境里努力不懈地研究，想要把造针的技术更努力地发明出一些新的技巧。当然也因为方达天生就很聪明，很快的，终于皇天不负苦心人，方达的技术终于从不起眼的铁条慢慢提高到可以打造出一根一根又细又纯精美的细钢针了。时间过得真快，转眼之间不知不觉的就过了几年，现在的方达已经是天下第一的造针匠了。于是等他确实的知道他已经拥有了天下无双的技术之后，有一天他决定要到造针匠的家附近去引起老造针匠的注意了。于是他打造了许多针放入袋子里面，来到了造针匠家的小路上叫卖着。造针匠的女儿丽儿从窗户看见一个英俊的青年在卖针，就出来警告他：你真是个大傻瓜，我们家制的针天下驰名，你还敢站在我们家门前卖针？我绝不是傻瓜，如果你父亲知道我在卖自己打造的针，一定很让你跟我结婚的。丽儿匆匆地禀告父亲，造针匠一向以天下名师自诩，对于造针术的研究非常热衷。一听到女儿的话，立刻把方达叫进家里来。你真会造针吗？我有自信打造精巧的针。让我看看。造得不错。这根还不是最好的，还有更好的，您看看。造针匠在看完方达所打造的针之后，对方达赞不绝口，心里马上决定就将女儿嫁给这位有为的年轻人。果然是卓越的作品，绝妙好针，像你这样的年轻人正是我心里头等待已久的，我决定将我的女儿嫁给你。方达最后终于将丽儿娶回家，从此以后两人过着幸福美满的日子。